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5月7号早上8:05。昨天下午跟卓玛到的那个黑水县，陪他逛了一下，然后下午就头痛的厉害，不是高反啊，我是因为前两天剪视频啊，我睡得太晚了啊，睡过来引起那个后面颈椎啊供血不足啊，头炸啊，昨天晚上。很早就睡了，我也外面没去吃晚饭，早上起来就好很多啊。现在呢，先去外面吃个早饭。今天的目标就是要去成都的方向走，到阳光那里再去休整两天，啊，然后陪那个卓玛，卓玛也要搭我的车去成都，他要去买一个相机啊，基本上啊，他的那个头条号已经注册好了，然后再教他一些怎么拍摄的一些技巧。啊，他就慢慢自己可以拍一些视频了，啊，我的任务也就完成了，啊，好了，先去吃早饭吧，走。好了，起来了。好了，我要把我的摩托车卸下来，去吃个早饭。我无数次梦到了那个画面，嗨，你好吗？还记得那年炎夏，还记得那里吗？还记得那挂满泪的脸颊，嗨，你好吗？如果有一天还能在街角处遇见你，只想问一句，你好吗？当耳边再次响起那熟悉的音乐，你能淡淡地说，你好吗？听说你早已有了我们曾经说过的房子，听说你早已抱起了娃娃，听说你时常还会去那里走一走，听说你也曾问起我了。还记得那里吗？还记得那挂满泪的脸颊？嘿，你好吗？如果有一天还能在街角处遇见你，只想问一句，你好吗？当耳边再次响起那熟悉的音乐，你能淡淡地说，你好吗？听说你早已有了我们曾经说过的房子，听说你早已抱起了娃娃，听说你时常还会去那里走一走，听说你也曾问起我了，听说你那天幸福的泪花溅满了婚纱，听说你也坚信那是我所希望的，听说你把那些曾经的照片一遍一遍地擦，听说你也曾问起我了，听说你也曾问起我了。
这里吧。好，这里吃个早饭。老板，再给我买四个包子吧。四个。对，这个什么包子啊？土豆。啊，土豆弄两个，肉包两个。这土豆。土豆包两个，肉包两个。对。总共多少钱？六块。好。再要喝那个豆浆。好嘞，四个包子。走起来。好，卓玛来发快递了。还有很多虫草哟，虫草开始啊，干的吗？哦，干的也有，新的也有，这些一些特产，土豆臭的特产，什么东西吧？哎呀，我把这个撕了，不要这个口袋呀。哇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介绍一下。这是羊脂具，这是虫草。下面的这个呢？菌啊。啊，这个菌啊啊。嗯。这个呢，都包装好的。对，这里面也是虫草。啊，这都是虫草。对，然后不一样的包。这发到哪里呢？这个发到上海。啊，发到上海。这个北京。这个上海，这个一盒多少钱呀？还有这个。够贵了。哇，这么大，都干的是吧？对啊，都是干的呀。啊。对，啊、送礼的礼品。啊、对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。还有这么多，那去哇，这么多，这虫草大了。啊，对，这个呢、这个？这个是新鲜的吗？对，这个还没有把上面的土弄下来。哦，这是新鲜，然后这个这都是新鲜的，刚才是干的是吧？对，这个真空。啊，这有什么区别吗？这新鲜才刚刚挖的嘛，哦、刚刚挖的。哦、然后、哦、这刚才这里是。是那个干的，对对，已经晒好了的。哦，这个是没晒干，它还要去晒是吧？对对对。哦。然后这个呢就放在冰箱嘛，然后自己吃的时候，然后拿出来。哦。直接可以吃。那干的是怎么吃呢？干的吃法其实是一样的。啊。对。什么区别呢，两个？哎，还有啊，我还有那个。你睡下铺了吗？好了，那个卓玛的那个快递也寄了。啊，我也准备往成都方向走了。对。然后卓玛呢，成都下了以后，他会去买一个相机。我呢，直接去阳光小月了，去那边休整两天。走了，做好了吗？做好了。哎，怎么走嘛？左转还右转？走，下面走是吧？啊，好。开始导航，请沿采林路。今天天气好啊，我们要走了，天气就这么好。对的，今天天气好了。蓝天再加白云。今天天气最好的一天。你来的时候那天也很好啊。对。但昨天晚上这里也下雨了呀，对吧？对。